逐天讲一句，台语有意思。逐天一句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头家啦。今仔日生理歹，拄好有闲来啉我正经吉的酒。我甲恁讲啦，外口咧卖酒吼，哪有我家己吉的好啉？咱今仔日要讲的词就是吉酒。吉酒，汉字写作吉酒，罗马字写作歌一吉之有酒。吉第四条，酒第二条。我若有闲，就会去市啊看卖，敢有卖上较歹的果子。若有，我就会买转来发酵。吉真济无同口味的酒，亲像葡萄酒、红果酒，佮有我上爱的王奶酒。我先来教大家几项吉酒的知识。若要用米、高粱做酒，就要掺酒母加米糍内底的淀粉，转化做酒精。酒母也有人叫做酒婆，用果子洗酒，因为本身有果子糖，就唔免阁掺酒母啊。咱台湾上出名用米糍做的酒，就是米酒，不管是拜拜、煮食，甚至是直接摕来啉，拢会使。是咱台湾人的生活当中袂用得无的一项食品。台湾还有一项特产，就是高粱酒。因为制作过程真高工，要经过足悬的温度落去吉，才吉会出伊特殊的香气。所以真侪人过年过节会榨高粱酒做伴手，无论是国内国外，拢真抢市。以前的人用米糍做酒了后，剩落来的酒糟会先煞摕来饲猪。俗语讲，井水变作酒，腰咸猪无糟。意思就是咧形容人的贪心，就算生活搁较富裕，同款会嫌无够。你搁要？你今只坐脚呢？袂使。搁有一句俗语讲：好酒沉红底，意思是愈挖红底的酒一定愈醇愈香。用来讲，咱的人生上界精华的部分。就要耐心等待，才能享受到成功的甜味。酒、吉酒、发酵、酒母、淀粉、高粱酒、井水变作酒、腰咸猪无糟、好酒沉红底。饮酒就要看看一，唔通卡袂到，就要菜罐好打。才袂无彩酒，阁伤身体。今仔日的逐天一句就讲到这，多谢观众朋友收看，咱后摆再会。